好久没见，你是不是也变了模样？如果当年我们没有各奔一方，如今是不是已经儿女成双？如果当初我们都不那么倔强，如今会不会是另一番模样？如果我们一直在一起会怎样？如今能不能还深爱着对方？如果我们当初都多些体谅，也许就不会悲惨一场。